熊吉出品，必属精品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阿吉。我是熊哥阿吉啊，你有没有感觉到最近在房地产这个方面，很多投资者在撤退，房市的风向正在转变了。你觉得投资客是不买呢，还是去别的地方买？这很不一样呢。首先在安大略是不买了，这是对我们是很大的影响，因为我们在对对对，安大略。是的，是我感觉这个是有点结构性的变化，就是很多有多套房产的持有者，他们就缩减了投资规模。譬如嗯，说我有一些同事已经去阿伯塔这个卡加里去买房了。哦，对哦，是，而且有很多首次购房者的购房年龄，他们都推迟购房了。哦，对，那就第一次买房的人，这个主不是刚需吗？所以这个是刚需。因为最近这个经济情况的确是不太好，而且特朗普也是在那不断的打压加拿大，所以说这些人就是很迟疑不定。还有很多是换房的，是不是说我有小房，我要换大一点，这种嗯需求就更加是现在是暂时停止了换房的需求。嗯，这个也很重要，因为换房的人其实上是个主力军，因为他已经有了第一套房，他再加一点钱就可以换了。如果大家都不换，就这个房子就是整个市场就卡住了。是的，特别是最近利率已经下跌了好长时间了，就是说这市场并没有因此而产生复苏，所以说这是对房市一个这个信心是很大的打击。就没有刺激起来。是没有刺激起来，其实已经刺激起来一点点了，就是被这个特朗普一上台，突就然就打压回去了。压了一下，压了一下就完完全全的就是失控了感觉。嗯，特别现在已经是2月底接近3月了，所以说是那个阳春也没有到来。那还要一点时间嘛，3月份春暖花开。其实我感觉主要是2022年和2023年有很多在高位购房者，他们是很不理智的，在那时候入场的时候，所以现在他们不得不亏损离场了。嗯，对他们2022年的买的房子的话，亏很多。是的，而且特别是在那段时间，有的在一些不好的地区里面去抢 offer，比如说在 Brampton 啊，在 Oshawa，他们150啊、160、170、180的去买一些并不是很突出的房子，这种人是亏得更更多。严重，而且不能维持下去。至于首次购房者的年龄推迟，已经从2014年的36岁推迟到2024年的平均年龄达到40岁，很多人啊，四十岁才40岁才开始买房。哦，那说明很难攒到首付。是比较难，而且有的人是一直嗯，在等待，等待的太长时间了，就更难进入市场了。也有可能是贷款贷不到啊。其实真正按照收入去贷款是比较难的，嗯必须是高净值贷款，那就嗯容易贷一点。而且对于首次购房者来说，呃，其实有时候可以大胆一点，用一些联邦政府的一些补助啊，或者一些优惠嗯，政策去进行购房。对，其实这么总体来说，还是市场的未来不确定性对大家的信心产生了很大的影响。特别最近这些国际市场的那种风云变动啊，大家都觉得利率调整可能会要结束了。特别是经济很不好，还有移民政策的各种各方面的打压，所以使得很多很多人并没有真正的是去下场去买房子。嗯。其实我们可以看看最近的大多地区一些成交情况是怎么样，就大家去亲身去感觉一下。看看自己成交了，可以知道到底什么样的房子才能够被最后卖出。对，我们先来看看学区吧，万锦学区，最近7天的卖出的房子，就是你看这个双车库422，哦，127.5万成交。啊，这么便宜。是，这还是个挺好的学区，它主要还是这装修的还 bungalow 可以了，对。bungalow 房子面积使用面积比较小，房子比较旧一些啊。房子稍微旧一点点，但是嗯，像这样到了130万不到，还是挺令人出奇的。
另外还是它这个装修风格可能是比较另类一点，是一部分人喜欢，可能另一部分人不一定喜欢。嗯，还是旧很多，不是有一点点感觉。这个你看旧的房子就是屋顶比较低一点，房子格局不是很好，窗户比较小一点，然嗯，后各方面都没办法。对，下次我们可以再聊一聊，我们去看房子该看房子的什么地方。我们还是继续看一下。其实，在这个最近这个新发区，他们房价还是挺稳定的，像这个442，还是能卖到180万，这是3天前成交的。嗯，这个是比较正常，正一点的，但是它原180万。来的叫价是200万，就是1月份的时哇，候，又跌了20万，我的天，25万，而且它是2021年172万成交的，所以说这样折腾下来也没有赚多亏钱少。亏钱应该是亏的呢，因为他要卖家要交4%5%至少。这个地方的房价还是相对稳定，所以它一亏也没亏多少。嗯，这房子很大，应该住的挺舒服的，这种面积很大。是嗯，但是问题还是在于它的那个房型是2000年以前的，所以说挑高，它入户挑高应该有的，所以说应该还是不错的。对，所以说现在主要还是市场的原因，市场让大家就是说放不开手去买了。你看这嗯，个现在这个无管理费证物已经出现了100万以下了，哦，这个虽然它是331，并不是很大，但是编号啊，对，而且是靠近边套的已经在100万以下，所以说这房价还是稍微跌了一点，嗯这还是学区房啊。嗯，这100万可以。我们看看世家堡怎么样吧？世家堡是大家上车的首选之地啊，嗯，120万，120万是一个单车库。3D Hook 是不错的，其实120万，这个算是卖的，怎么说呢，有点贵了，就是感觉可以。4+1的户型比较大，里面空间比较大，也是学嗯，区房嘛，华它这个人老区。是对，这个是应该是 best live，就是说这样才的房子比较多。嗯，单车库能做到4+1的房间，嗯，它主要是重新装修过了，但是它也没卖出很特别的价格，123还差不多就这个价格吧。单车库123已经挺好的了。是的，是的。好，我们再往南走一点点，嗯，看这个也是单车库，一百三一十五，你加一看这个才115。但是这个只有一个洗手间。其实我们可以聊聊，这其实一个洗手间这种是很不好的。他这个房子本身地方就不大，加不了，可能这种 bungalow 加不了。我觉得要加肯定也是能加的，就看花多少钱了吧。就是你以后还有狗，对这种房子，你马上加个洗手间以前人啊，家都这个换店啊，以前人家说在这个地方 Victoria Village，对，加洗手间现在估计要8000到1万了吧。这个地应该可以翻建成那嗯，个2车库的。对，这个房建题材最近肯定也是不好了。好，我们看看市中心的 condo 是怎么样情况。哦，这也是有个40万以下的房子了，但是这个呃，嗯，就说只有一个洗手间，位置好呀。它是2015年22万嗯成交的，嗯，2020年曾经想是3万5，没卖掉。成功，现在35万5。呃，它这个图片就少，嗯，可大概能租客就是对。其实稍微旧一点的房子在这一带现在已经跌的挺多的。你像这个一个卧室2个洗手间，它可能有900尺吧。然后这个是不是这个是 Bay Street 的对，房子，地但是这址好。个你算起来就说八嗯百块钱每尺都不到，700块钱每尺左右。所以说，虽然它管理费还是比较高一点点，但嗯是这种房子还是挺大的里边。嗯，金融街啊，肯定还对，靠你多大啊？所以说这个对于现在买家进场还是比较少了。嗯，
所以需求市不旺嘛，场还是不知道为什需么求不旺，对。加息加了半天，现在越加越疲越习惯了。息已经加了，大家别没感觉，习惯加息，习惯不买了。买家的撤退，可能投资客到现在也是没有，就是我觉得就是追涨杀跌，大家如果涨的话，就是想跟着进去；如果是都跌的话，就算是跌的少或者涨的不多，大家可能就觉得看看别的地方有没有机会了，就不一定在房地产市场就在这一直是看着了。嗯，对，但是很多时候房地产是对很多投资的一个体现嘛。如果像现在这个安省，特别是有可能延伸到全加拿大，房地产投资不好了，有可能大家也会这资金逃离加拿大，而且有可能人也逃离加拿大，有可能企业也会逃离加拿大，嗯，这可能就是延伸的故事了吧。对，好吧，由于时间关系，我们关于这个房地产市场风向转变的这个话题，我们就先聊到这里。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，请多多点赞、留言、关注、转发，打开小铃铛，欢迎加入会员频道的 Discord 讨论群支持我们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拜。